This video will show you how to use the handheld drone detection device. 这是我们的手持式频谱侦测设备，它能侦测的频段范围是300兆赫兹到 6.2 G 赫兹。这是我们的主屏幕，这个是开关加音量按键，这个是发射天线，这个是接收天线。设备采用 Type-C 的充电方式， Type-C 充电口，电池为可拆卸锂电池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操作如何使用该设备。首先将旋钮从右向左，设备开机，开机之后屏幕上会显示 Detecting UAV， 说明当前已经在开始侦测飞机了。好，我们现在把飞机打开。好，当前可以看到设备已经侦测到飞机了。当前飞机的型号是大疆。图传模式是欧式的图传模式，当前的图传频率是 5.8 G 赫兹。为了验证侦测出来的频率的正确性，我们可以看一下遥控器，点击图传，可以看到当前的图传频率是 5.78 G 到 5.82 G，与设备侦测出来的频段一致，设备侦测出来的频段是当前的中心频点。现在我们来切换飞机的图传频率，我们将飞机的图传频率选 2.4 G 赫兹。现在可以看到设备已经侦测出来了 2.4 G 的图传频率。当侦测到飞机之后，设备会有声音报警，以及指示灯报警，以及会震动。